say why I will take it to the Yeah, you say 他戴着土金的耳钉，夹杂着南方的口音，用玫瑰形容太过耀眼。他刚好是康的心，他如果闯进娱乐圈，于是有了自卫心，因为他最近像布丁，眼里的双眸像水晶，他享受被当作中心，他习惯成为眼中钉，带爆珠的万宝路，要不是来美味的尼古丁，就连眼底都像一粉一般纯色。rap 太多，好在我也够独特。